成日眼光光等天光，瞓得唔好，第二日自然精神差，皮膚暗啞，長遠對身體都係負擔。想放鬆身心瞓得好，補充加巴同褪黑素呢兩大睡眠因子係其中一個方法，配合適當營養補充品，瞓得更安樂。Acti Dream Plus 睡得寶第二代升級版，針對都市人生活壓力，結合意大利香蜂草萃取、法國專利甜瓜萃取、含 SOD 麩胺酸發酵物、含加巴、L 色氨酸、維他命 B6及鈣等多種天然成分，有助身體維持血清素水平，並支援褪黑素同加巴嘅自然合成。同時幫手放鬆大腦同身體，令你更易入眠。瞓醒之後自然更加精神。全新升級好眠配方中，意大利香蜂草萃取係核心成分之一，含有迷迭香酸同強肌肉桂酸，可令身體放鬆。研究指出，佢能夠同體內加巴產生協同作用，幫身體進入休息狀態，特別適合生活壓力大、容易心煩嘅人士。臨床所見，持續食用後，身體繃緊情況好轉，休息質素有所提升。另一核心成分係法國專利甜瓜萃取含 SOD。SOD 係人體固有嘅抗氧化酵素，萃取採用專利包覆技術，保護 SOD 活性，等佢唔會被胃酸破壞，更易被人體吸收。同時 ，SOD 可幫助身體應對日常環境壓力，更支援皮膚日常保養，為身體提供溫和抗氧化保護，令身體夜晚更容易進入深層放鬆狀態。麩胺酸發酵物含加巴同樣係好眠關鍵，採用特定乳酸菌將麩胺酸天然發酵，再濃縮成高純度加巴，技術獲韓國製程專利及多項國際認證。加巴有助平衡大腦信息傳遞，幫繃緊神經放鬆，同時放鬆心情，延長深層睡眠時間，等大腦喺夜間得到高質素休息。L 色氨酸係人體必需氨基酸，亦係大腦製造血清素同褪黑素嘅基礎原料。適量補充可幫助大腦合成褪黑素，調節生理時鐘，延長熟睡時間，對日間情緒有正面影響，營造適合入眠嘅環境，等你更容易安然入睡。產品仲加入維他命 B6同鈣作為輔助成分。維他命 B6有助維持氨基酸正常代謝，對神經系統保養有幫助。同時參與加巴同 L 色氨酸轉化為褪黑素嘅過程，有助配方各成分發揮作用。配合鈣質對神經系統嘅穩定特性，各成分相輔相成，幫身體放鬆，更易入眠。Acti 睡得寶第二代升級版，配方溫和，專為關注睡眠健康嘅都市人而設，特別適合經常捱夜、容易疲倦、面對生活壓力嘅人士。建議每日瞓前30至60分鐘食用2粒，幫身體慢慢放鬆。如果當日特別攰，可選擇食用4粒，加強保養。恆常補充有助維持良好睡眠習慣，瞓得好，第二日自然精神爽利，活力充沛。